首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5-2-2的这个部分。那第一个，我们来了解有关那个界面啊。那界面里面的话，有关我们可以学习到第一个是有关那个这个界面哈的基础跟界面的建立与使用，还有在类别时做多个界面。那特别注意哈，那个继承的话，在 Java 里面是没有办法多重继承，你不能继承两个，就一个以上的那个类别，但是你可以继承哈，你可以实作，应该可以实作多个界面啊 ，interface 是可以多重的实作啊。OK， 那这里的话呢，首先什么叫做界面啊？界面的话呢，可以替这个类别的物件呢提供共用的界面，那就算类别之间没有任何关系啊，一样可以拥有共同的界面啊，所以这点要特别的共同，如果就是也就是。有些部分你要把它设定为我将来撰写程式的时候有一个共通的基本准则的话，其实你可以把它写成所谓的界面。那如同这个网际网这个像网络沟通一样不管是 Windows 或 Unix 那这地方都可以用 TCPI， 这界面有点像类似这样子共同的一个方法，大概一个观念。那比如说这个地方的话我们一个简单的范例，比如说的话呢 ，car 跟 cd 都拥有get price 取得价格，就是车子跟 cd 这两个如果是类别的话，那它共同性就是 get price。那 Java 的程式码可以将共同方法抽出成为一个界面如果这两个有共通性的话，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变成一个界面里面的一个方法。那如果 book 类别也要存取怎么样？要存取书架的话，也可以直接的去实作什么这个iPrice 的这个界面也就是如果说像车子啦、CD 啦、书本啦，它们共通性都有价格的话，那其实就可以实作出一个 interface 是一个价格那可以同样取得价格。OK。那再来的话，我们大概来看一下界面的建立与使用方法，宣告语法大概是怎么样那在 Java 里面呢，界面和类别一样都是参考资料形态参考资料形态。界面的话可以定义类别的行为，那内含常数和方法的宣告，但是没有特别注意重点在这里，没有什么呢实作的程式码，就是说里面的话没有程式码。就是说呢，它只有做一个外观一个样子出来，但是没有真的去实际上是做程式撰写的动作这边没有实作的程式码，这个地方最重要。当类别呢实作界面时呢，就是如果今天呢你一个类别实作界面的时候不是继承是实作了不是，因为这个类别是可以继承的，但是界面的话是叫实作那类别需要实作，也就是我今天呢实作这个界面的时候，我要去实作，我要。